晚上11時，香港電台最新一節風暴消息。香港天文台發出最新熱帶氣旋警報，10號颶風信號現正生效，表示本港平均風速每小時118公里或以上。喺晚上11點，超強颱風蘇拉集結喺香港天文台之西南偏南約30公里，即北緯22度、東經114.1度附近。預料向西移動，時速約14公里，橫過珠江口一帶。蘇拉嘅眼壁現正橫過本港，多處正吹颶風。蘇拉現時最接近本港，並於香港天文台以南約30公里左右掠過。預料10號颶風信號會維持一段時間。本港將由吹東北風，逐漸轉為吹東至東南風。原來受遮蔽嘅地方可能變得當風，市民需保持高度警覺。天文台提醒市民唔好離開有屏蔽嘅地方，並留意蘇拉破壞性嘅風力。受風暴潮影響，本港沿海地區水位正在上升，吐露港嘅水位現時上升超過3米，預計喺午夜前最高水位為海圖基準面以上5至6米。可能達至該區有儀器記錄以來嘅歷史記錄。沿岸低窪地區包括沙田、大埔、沙頭角、西貢等會出現嚴重水浸。維多利亞港嘅最高水位將升至海圖基準面以上約3米多。大澳水位於明早，即係9月2號約9時左右，亦會上升至海圖基準面以上約3米多。海面有極巨浪及湧浪，市民應遠離岸邊。天文台特別呼籲市民留喺室內安全地方，切勿外出。喺過去1小時，橫瀾島、長洲泳灘及青洲分別錄得嘅最高持續風速為159、141及140公里，最高陣風分別超過每小時179、175及180公里。有關最新天氣消息，請留意香港電台喺15分、30分、45分及踏正之最新資訊。呢一節風暴消息報導完畢。